所以我们要尽快回到景安，让赵武蒙劝说城里百姓逃得越远越好。他们怎么可以这样？你还没看出来吗？在恒道众眼中，生命是可以衡量之物。当初千万人的生命与6界众生的生命相比是小，于是他们扶持邪教，散布起魂珠。如今景安城中起魂珠宿主的生命与祝宇之害相比是小，于是他们牺牲宿主，杀机儆候。我觉得为了救1万个人放弃100个人是对的吧？不对吗？对于人类来说，生命是无法衡量的东西。小月果然还是与我们更相似一些呀。石凤、明姑娘，你们和其去看看山河顶，我们离景安还有多远？特意支开他们，看来在与恒道中的谈话中，还有让你在意之事。我仔细回想了一番宁许巍的说法，他说，解缚法术要在泉眼处施展才有作用。可是假药环在朔玄身上，他怎么可能一边在地面解封热海，一边出现在雾魂旁边？这显然有问题。如此说，他们是另有图谋了。他们一定是在故意隐瞒什么，我们要多加提防才好。你以为关于这计划的其他部分，他们言语中是否还有所保留？应该没有，谎话越多，越容易露出马脚。而且这计划也需要我们配合进行，对我们隐瞒太多，只是自找麻烦。以之前洛蛮明施法的情形来看，恒道众关于削弱血符的说法中，有2点应可确定是真。其一，解缚术法需在泉眼位置施展；其二，热海之力需被引导向雾魂，以弥补解缚术法所需的亲族生命力。既然假药环应会被朔玄带到地面，那它上面恐怕就不会是解缚术法，而很可能便是引导热海之力所需术法。所以他们隐瞒的，应该就是把解缚术法送至雾魂的真正方法。他们要用的，多半是一种我不能接受的方法，所以干脆就对这件事避而不谈，免得多生事端。而我最不能忍受的只有一件事，伤害我在意的人。快走！恒道众虽然嘴上说是为了救更多人，但他们的做法我总觉得有一些过于不择手段的。要不我们去和余主好好谈谈，说不定有什么更好的方法呢？对啊，我们去试试吧。虽然我也不喜欢恒道众的计划，但要想余主帮助我们对付祝余，恐怕祝余一直在救治余主，深色处理来看，他们是很难改变立场的。一旦发生冲突，他们肯定会站在祝余那边。恒道众对祝余的了解比我们深得多，再者他们行事十分务实，只看得失不顾人情，所以他们的这个计划恐怕真的是目前唯一可行的方法了。不知左盟主是否会答应同恒道众合作？如果正我们不肯出手，那就无法牵制余主，更不要说对付祝余了。可是，如果正我盟答应严守，那就等于是要他们和余主拼命，是用他们的性命为我们制造机会。我来劝说他们合作是对的吗？
以上次在天晴之海见到术语的情形来看，他确实已经凸显戾气、戾气。若不加以制止，恐怕既无两全之策，那踌躇不定，反倒误事。人生总要背负一些东西，做一些艰难的决定，相信自己的判断，尽全力去做这事。为了救人，这我们绝对不会贪生怕死。我不想和朱雨打，但如果他这样做坏事，我觉得我们就必须阻止他。再说，他也是因为吃了那些奇闻素才变坏的。我相信他其实也希望我们能制止他的。真是长大了，好，拼尽全力，无愧于心。我一定要尽可能保护更多人。好，保护更多的人。快去通报盟主，岳金昭他们回来了。我去看看昭言如何了。石方，岳兄弟，岳少侠，盟主，事情紧急，我就长话短说了。盟主，快让大家先离开景安避难吧，等坤来了就来不及了。此举牵动整个景安，你们的消息从何而来？可信吗？这个应该可信。左盟主，不瞒你们，这个情报是横道众给的。岳少侠，不是我老裘故意找茬。你们说神州各地的石化事件，都是条叫鲲的大鱼搞的鬼，而且他还大到能背负一个城，这实在令人难以置信。这几天景安城中有人暗中散布流言，说景安近日也会发生石化事件，搞得人心惶惶。而这时，你们又恰好从横道众那儿得到了鲲会袭击景安城的消息。老裘，我琢磨着，这里面莫不是有什么阴谋吧？裘堂主如此说，是暗指我们与横道众勾结，意图对景安不利。明姑娘，我只是怀疑你们是不是被利用了。盟主和几位堂主可以先做好疏散准备，然后乘云来时，跟我们去亲眼看看，鲲是不是真的存在。金昭，我有点怪怪的感觉。咦，你看那边天上一大片乌云飘过来了，是不是要下雨了？咱们头顶上这太阳还大着呀。好像是，不过这云动得也快了点吧？乌云，该死！啊，那是什么？那是什么？
世间竟还有如此巨兽！方才静安城中丧生的那些人，于他而言，或许与蝼蚁无异吧。他怎么看人类无所谓，我看见的，就是我的同胞被他杀害了。蝼蚁不会因同伴的死而伤心愤怒，人却不同。让郑武蒙敌视余族，横道中的目的已经达到了。岳少侠，麻烦你带我们回静安。你什么时候学会偷听了？今朝，我觉得脑子里好多东西，好乱。可是我要自己先想一想，然后我再跟你说，好不好？好。几位少侠，静安城中方才不知有多少人遇难，老夫必须先处理此事。明早，你们再将此行经过同老夫详说一遍。盟主，赢旭威还说，余族可能会在西域藏方园有什么动作，还有碎明滩和银辉堡，都请您让人小心留意。藏方园、碎明滩、银辉堡。好。石方。盟中为何竟也出现起魂珠的牺牲者？凌云，彻查此事。是。我要去城中看看。明秀姐，我跟你一起去。今朝，那我去了。岳兄，横道众为何与你提及碎明滩和藏风园？我们回七巧堂细说吧。不放心小月？有明姑娘在，而且她也必须学会放开我的手。这200余年来，热海一直被埋名血妇。然而，热海本应依照一定的轨迹游移而动，如今热海血妇已解，自然便会回归天道，重新游移。这是西域洛家一带的地图，你们看。如果把这几处连起来，此为热海的移动轨迹。赢旭威说的地点，都在热海轨迹上。仙境已经将你们这些时日的经历告诉我。我想，余族如果真的对这几处有什么图谋，定是与热海有关。在这条路线上，洛家与藏风园之间的地形如何？除了洛家附近有一处名为阴阳谷的山坳外，其余都是沙漠。那藏风园与银辉堡之间，除了碎明滩，也都是沙漠？不错，在那段轨迹上，除了碎明滩是一处戈壁外，其余地方也都是沙漠。
原来如此，鱼族本是水族，不适合在干旱的地形行动，因此祝宇一定不会选在沙漠中吸食热海。数日前，热海自洛家开始移动，前几日，祝宇获得热海药环，当时热海应该已离开阴阳谷。那么，如果鱼族想打开热海，下一个适合他们行动的地点就是藏风原。前提是鱼族也已知晓热海游移的轨迹。若是埋名之前已告知了祝宇，埋名解开热海血腹之时，葛统领和朔玄姑娘都在场，可见他们早有联系。而银旭薇不但知道真的热海药环在我手上，还早早准备了一个假药环。会不会横道众和埋名早已联手，一同设计了祝宇？不错，若是如此，许多线索便可串联起来。他们设计将假药环交给祝宇，诓骗他和鱼族来到地面，由正武盟拖住鱼族主力，同时发动解缚术法，削弱祝宇的力量。之后，再由横道众对抗天晴之海上剩余鱼族，由今朝和小月给祝宇最后一击。那如今最大的问题便是，解缚法术要如何送到鲲体内的武魂处？赵岩，我和今朝之前便就这点做过探讨。今朝认为，横道众很可能会借由牺牲我们，来达成此目的。无论如何，你都小心些。明姑娘他们都提醒过了吗？说起来，不知道齐跟着明姑娘在做什么。那还不快去看看？我这就走，也好让你和昭妍单独聊聊。大夫呢？我娘变成石头了，救命啊！娘！爹，您撑着点啊！大哥大嫂出了事，您可不能再出事了。白发人送黑发人，白发人送黑发人呐！当家的，你怎么就这么走了？扔下我们怎么办呢？当家的，七，你没事吧？你，月姑娘，我们走吧。哦。银秀姐，让她一直哭没事吗？哭过了，才有力气走下去。中了起魂珠的人都石化了，我们没法救。那别的人，我们不能帮帮他们吗？如何帮？有些山之所以难以翻越，是因为那个能给你勇气的人，便是你的山。可也是为了那个人，无论摔得如何遍体鳞伤，无论爬得多么难看，我们都一定要翻过那座山。我好像有点能明白你的意思。你是白痴吗？我都知道你想说什么了，当然不是了。以后就算没我，七也没问题的吧？
岳兄，温兄，怎么了？刚才求堂主回报，说在盟里散布起魂珠的犯人自首了。是他。盟主，陈千钧，真是你在盟中散布起魂珠？是。你为何要害自己的兄弟？莫非你也是邪教一员？不是。几个月前，我和老徐一起输给了岳金朝他们，我不甘心，一直想扳回面子。后来，他们从浪影阁带回起魂珠，向盟主您回报的时候，刚好被我听到了。我就设法偷偷弄了些珠子。我戴上珠子后，感觉练功进展确实快了，于是就把珠子分给了一些兄弟。愚蠢！攻打邪教的时候，我们才知道这珠子是要命的玩意儿，想取下来，却发现不知什么时候珠子已经长进肉里。我们私下找大夫，想把它取出来，可是大夫都说这珠子已经连通心脉，不能随便乱动。然后就出了昨天的惨事。你们也都偷带了起魂珠？是。好啊。盟主，昨天他们正好不在景安，才逃过一劫。除了他们，还有些带了珠子的人正在外执行任务。陈千钧是有罪，可眼下当务之急是尽快找出取珠救人的法子。盟主，或许可以让其试试。不行，我记得起魂珠要是已经和身体融合了很久，就取不出来了。你是如何知晓这些？因为祝宇是我的。因为祝宇是小月的宿敌。哦，盟主，昨天来不及细说。其实我这次是代表横道众来向盟主你提议，双方合作，一起对抗坤的。代表横道众？你与他们是何关系？我是横道众的统领之一。啊！这么说，岳兄和岳姑娘都是被横道众挑选出来的，具有击杀坤能力的人。几年前你们因为事故失去记忆，流落江湖，之后阴差阳错，在对抗邪教时被赢旭威认出。赢旭威急着找我们回玉界书，就是因为最近坤四处吸食起魂珠，显然是快要失控了。盟主，昨天你也亲眼看见了坤的可怕，光凭正武盟根本无法跟他对抗，只有同横道众联手，才有一丝胜算。岳统领是在威胁我们？我只是诉说事实。横道众，哼！正武盟数十年兴亡，竟要在老夫手中污损。人命与清明，孰轻孰重？没错，盟主，人命最重要啊！知晓横道众是起魂邪教幕后黑手一事的人不多。只要正武盟严守秘密，谁会知晓你们清明有无？瞒得过他人，又如何骗得过自己？确实骗不过自己，可左盟主，我辈仗义行事，但求问心无愧。盟主，单靠我们，确实不是坤的对手。岳统领，请你回报营统领，老夫答应与横道众合作。是，盟主。老夫心意已决，
此事乃老夫一意孤行，你们都是迫于老夫的威压而无奈听从。之后，老夫自会向天下人交代。是。左盟主，那我们先回御界书，告诉尹许巍您的答复，之后我们再详细商讨计划。石方，阿阳，我还有些机关上的问题想请教横道众。啊，还有，盟主，我觉得我跟今朝他们一起行动，能做更多的事。您就把我堂主的名头革了吧。对不起。说什么傻话？除了你，还有谁能胜任鸡巧堂堂主之位？办完事后快些回来。是。横道中的贼子，站住！现在什么情况？我明仪，住手！千钧，你来的正好。你就是洗魂珠的受害者，咱们可不能饶过他们。注册书我偷的，是我分给大家的，该死的是我。几位兄弟，让他们走吧。千钧，你……哎，所以说，人类真是有趣。多谢。岳兄，走吧。左冠人已应允合作。等等，两位，骆埋明与你们究竟是何关系？你很在乎吗？还请告诉我。当初在落日部，洛姑娘向齐询问热海之事时，恰好被我们的人听见。为确定热海安危，大哥前往洛家查探，向骆埋明详叙利害。骆埋明是聪明人，权衡之后，当即与我们达成协议，愿助我们设计祝语，以换取解除血妇之术。谢谢。昭元，你怎么了？埋明铸下无数杀业，我原本觉得思念他也是不该，
得知他多少也未平息祝宇之乱。我想念谁就是想念谁，就算他干了坏事，你要想念他也没问题啊，你又没认为他是好人。是啊，嫌我多话？你本就心软，如今只差最后一步，除其和岳金昭外，剩下的4人应可接近余族行事。如果信守同骆埋明的最后约定，骆昭言和贤清也不可考虑。剩下那2人，居十方同朔玄间似乎有些微妙关联。若有差池，我们便亲自动手，定要将解缚之法送至武魂所在。那么，预祝我们合作愉快。骆公子为何在听闻祝宇之祸后，如此主动提出助我们消弭祸端？营统领为何关心此事？你并非急公好义之人，祝宇之祸非同小可，我需要能全心信任的盟友。营统领如此谨慎，确是再好不过的合作对象。祝宇之乱，或将祸及6界。我虽早已身陷无间地狱，亦有愿其一生安乐之人呢。林叶，祝宇去哪儿了？我给你讲一个故事，好吗？好啊。许久之前，有一只鱼族在北海底发现了一处温暖宜人的所在，欣喜地迁徙过去定居。鱼族女王每日都会冥想，祈求上天保佑自己的臣民平安。有一日，他在冥想之时，发现了一个沉睡的巨大意识。是祝宇吗？女王小心翼翼地接近这个意识，然而她一直全无反应，直至许多年后，冥想中的女王觉察到一缕模糊的神思。那时，鲲为了积聚膨化飞升之力，已在北海沉睡了万年，即将慢慢苏醒。鲲在梦中透过鱼族女王的眼，看着鱼族的喜怒哀乐、悲欢离合，看着天晴之海
成为北海明珠。他好奇、不安，进而沉溺。他将这一切当成了自己孤寂长眠中一场温柔的梦，而在这梦中，最令他在意的是名为母亲的感情。鲲自海中破壳而生，于他而言，母亲只是一个名词。母亲？其实，鲲早已察觉到女王的存在，只是不曾在意。然而自某一日时，那个意识不知为何越来越温暖，令他忍不住靠近。那时，女王生下了硕玄。啊，硕玄是鱼族女王的女儿啊！是啊，她继承了女王的灵能，本应成为未来的女王，为鱼族的平安而冥想祈福呢。只可惜，光阴荏苒，如此又是100年，鲲终于积蓄了足够的力量破海飞升，天晴之海却因此几乎崩溃殆尽。灵叶用尽最后的力量，最后一次接触鲲的意识，终于令他发觉，梦并不只是梦。鲲停止飞升，救治鱼族。之后，他答应横道众，让他们以自己的血肉制造一个将会杀死自己的孩子。祝宇已经支持不住了。你不是灵叶吗？当年祝宇飞升之时，灵叶便已死去。吾只是祝宇心中怀念天晴之海的残影。吾吸食起魂珠后，逐渐被阴暗侵蚀。虽然吾力图保持神智清明，但终是到了极限。其汝虽是横道众所创造，却是在吾体内成长。那般微小的生命，心跳声却比整个世界的声音都要响亮。周瑜，汝是吾的女儿，吾的温暖，吾的希望。吾在天晴之海，等汝待吾的终结前来。你去哪里？吾在天晴之海，等汝待吾的终结而来。我会去的，我会去的。我会去的。葛统领，这些天我从你这儿学到不少机关术的知识，谢谢了。彼此彼此。居堂主虽不擅长大型机关，可是在设计小型造具上颇有见地。啊，你说这个呀，多亏你指点了我不少，才改进到现在这个程度。那我那张举车的设计图，还麻烦葛统领你多看看。我们在这儿也待了好几天了，准备今天回景安一趟。那，再见。再见，怕是无期了。
我！石峰，你好慢啊！和葛统领多聊了会儿机关术的事，耽误时间了。走吧。